大家好，我是养牛的小鹏。从去年5月份开始养牛啊，到今年了，2年时间还不到啊。这机器呢用了3台，之前那一台啊现在退休了啊。其实关注过小鹏很久的知道，之前砸红薯横的那一台小机器啊，那一台呢因为效率太低了啊，20头牛的话就要砸很久，所以说呢，而且干燥皮啊这些啊很多东西它砸不了，所以说把它淘汰了。第2台机呢是这一台啊，这一台这个卧室的啊，大家可以看，这个链条都已经破了啊，破碎不堪啊。然后跟厂家说了，发链条过来，厂家说现在目前呢停产了这台机啊，可想而知这台机呢它是非常不好用的啊，厂家也停产了，而且呢从去年买它回来就一直麻烦不断，我可以说维修它的时间了，按小时计算的。那不会低于50个小时去维修它啊，不会低于50个小时，你想一下多头疼。所以说有些坑呢，今天其实小鹏呢是养牛新手，跟大家说从5月份开始养牛啊，但是呢，所走过来的就是说这些不好的东西会分享给大家，就是以免大家就是说犯同样的错误啊。大家可以看这台机呢。总共一起呢也花了4000多块钱啊，就1年的时间，现在已经退休了哈。现在呢，其实咱们用的最多的还是这款意思啊。建议呢就是小鹏其实呢有很多粉丝啊一起去买过机嘛，现在就是给了一个合作价，这个呢就4000多块钱，4000多块钱呢5.5吨的，今天刚刚把它调试好，现在用的还是非常好用啊，那就是比这一台呢要快多了，所以说呢。这个4000多块钱和50个小时啊，这个维修的时间啊，那就是花的这些无用功冤枉钱啊。大家呢也可以去想一想啊，就是说如果说现在有正在购机的朋友啊，大家可以想一下对比一下自己就是说去琢磨琢磨这个事啊。其实呢小鹏就是把自己的这些经历啊给大家说一下，所有的选择的权利呢还在自己的手上啊。这是小鹏今天给大家分享啊。明天的话这台机到时候操作的时候，小鹏呢也会发一期视频给大家啊，看这台机呢这个操作怎么样。反正我目前感觉呢就是为这40多头牛的话还是非常够用的，非常好用啊。这一期呢就跟大家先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